大家好，欢迎来到袁解说频道。暴雨像断了线的珠子，噼里啪啦砸在孤儿院的铁皮屋顶上，震得人耳朵发慌。雷声更是吓人，每一声都像巨大的鼓槌敲在天上，窗棂被震得嗡嗡作响，连桌子上的搪瓷碗都在轻轻晃动。10岁的阿宇攥着刚缝好的布老虎，针脚还有点歪歪扭扭。这是他要送给新来的小弟弟的礼物。他正准备把布老虎放进储藏室的捐赠物资堆里，忽然听见院墙外传来断断续续的抽泣声。风声太急，那哭声细弱得像被风吹皱的丝线，稍不留意就会被暴雨声吞没。可阿宇还是立刻停下了脚步，心里揪了一下。他在孤儿院住了3年，从刚来时的胆怯孤僻，到现在能帮院长妈妈照顾小朋友，最懂这种孤单无助的滋味。每次打雷下雨，他都会想起刚被送到孤儿院的夜晚，也是这样的天气，他躲在被子里哭，多希望有人能拉自己一把。阿宇，别出去，雨太大了，危险。值班阿姨看见他抓起墙角的旧雨伞，连忙出声阻拦。阿宇回头看了一眼阿姨，又侧耳听了听那越来越清晰的哭声，心里只有一个念头，不能让那个小朋友一个人待在雨里。他咬了咬嘴唇，大声说：“阿姨，外面有个小孩在哭，我去看看。”说完，不等阿姨再阻拦，就掀开门帘冲进了雨幕。冰冷的雨水瞬间打在脸上，阿宇忍不住打了个寒战。旧雨伞的伞骨有点歪，遮不住多少雨，他的头发很快就湿透了，水珠顺着刘海往下淌，模糊了视线。可他没敢停下脚步，心里默默给自己打气，快点找到他，别让他害怕太久。雷声还在轰隆作响，他握紧雨伞，一步步朝着哭声传来的方向走去，每一步都踩在泥泞的小路上，溅起的泥水弄脏了裤脚，他却毫不在意。雨幕像一块厚厚的灰色幕布，把整个世界都笼罩在里面，远处的房子和树木都变得模糊不清。阿宇深一脚浅一脚地走在小路上，脚下的泥巴又黏又滑，好几次差点摔倒。伞沿的水流成了小瀑布，他的半边肩膀已经湿透，冰冷的衣服贴在身上，冻得他胳膊发麻。可他还是加快了脚步，那哭声越来越近了，听起来更委屈，更害怕了。他心里琢磨着，这个小朋友是谁呀？怎么会一个人在外面？是不是也像自己小时候一样，不小心跟爸爸妈妈走散了？一想到这里，他就更着急了。小时候迷路的恐惧还清晰地记在心里，那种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的无助感，他再也不想让别人经历一次。终于，在巷子口的老槐树下，他看见了那个小小的身影。那是个穿着蓝色背带裤的男孩，背带已经滑到了胳膊上，身上的衣服全湿透了，紧紧贴在小小的身体上。他蜷缩在树根旁，脑袋埋在膝盖里，怀里紧紧抱着一个变形的汽车模型，哭得肩膀一抽一抽的，像一只被雨水打湿的小可怜。喂，你没事吧？阿宇快步跑过去，把旧雨伞大半都遮在了男孩头顶，自己的后背又露出了一大片。男孩听见声音，慢慢抬起头，露出一张满是泪痕的小脸，眼睛红红的，像刚哭过的小兔子，圆溜溜的眼睛里满是惬意和迷茫。他看了阿宇好一会儿，才抽抽搭搭地说：“我找不到爸爸妈妈了。”阿宇看着他无助的样子，心里更软了，连忙蹲下身，用袖子轻轻帮他擦掉脸上的雨水和泥点。他想起院长妈妈安慰自己时的语气，尽量让自己的声音变得温柔：“别害怕，我不会伤害你。我叫阿宇，在前面的孤儿院住，那里有温暖的屋子和热水，先跟我回去避避雨，等雨停了，我们再想办法找你爸妈，好不好？”
男孩还是有点迟疑，小手紧紧攥着怀里的汽车模型，指节都攥得发白了，眼睛里满是不安。阿宇知道他是怕生，便伸出自己的手，轻轻拉住了他冰凉的小手。阿宇的掌心带着一点温度，透过湿漉漉的衣袖传了过去。他看着男孩的眼睛，认真地说：“走吧，暴风雨里待在这里太危险了，会被雷打到，还会感冒的。我会一直陪着你。”或许是这份陌生的温暖给了他勇气，或许是阿宇真诚的眼神让他放下了戒备。男孩犹豫了一下，慢慢点了点头，小声说：“我叫小安。”阿宇立刻露出了笑容，拉起他的手站起来，把雨伞又往小安那边挪了挪，几乎把他整个身子都遮住了。两人并肩走在雨里，阿宇的半边身子很快就被雨水浇透了，可他一点也不觉得冷，心里想着一定要把小安安全带回孤儿院。雨还没停，雷声偶尔还会滚过天际，像在提醒着路上的两人，这场暴风雨还没真正结束。阿宇拉着小安的手，一步一步踩着泥泞往孤儿院走。小安的步子小，又怕脚下打滑，走得磕磕绊绊。阿宇就特意放慢脚步，把他的手攥得更紧了些。阿宇哥哥，我怕。小安的声音带着哭腔，身子还在微微发抖。他抬头看了看黑漆漆的天空，又低头看了看脚下深一脚浅一脚的泥巴，心里满是恐慌。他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雨，也从来没和爸爸妈妈分开过这么久。一想到可能再也找不到他们，眼泪就又忍不住在眼眶里打转。阿宇能感觉到手里的小手冰凉又僵硬，他侧过头，对着小安笑了笑，虽然脸上还挂着雨水，笑容却很真诚。别怕，有我呢。他想起院长妈妈说过，遇到害怕的事，只要有人陪着就会好很多。于是他一边走，一边轻声跟小安说话：“孤儿院可好了，有暖暖的被窝，还有院长妈妈煮的姜糖水，喝一口全身都热乎。等明天雨停了，我们就能贴寻人启事，肯定能找到你爸妈。”小安似懂非懂地点点头，眼睛却还是红红的。阿宇把伞又往他那边歪了歪，自己的后背已经完全湿透，冷风吹过，打了个喷嚏。他赶紧把喷嚏憋回去，不想让小安担心。他心里想着，再坚持一下，马上就到了，不能让小安也着凉。走了大概10几分钟，孤儿院的灯光终于出现在前方，像黑夜里的一颗星星。小安看到灯光，眼睛亮了亮，脚步也轻快了些。阿宇松了口气，心里的石头落了一半。他拉着小安，快步走到门口，推开了那扇熟悉的木门。雨还没停，雷声偶尔还会滚过天际，像在提醒着路上的两人，这场暴风雨还没真正结束。阿宇拉着小安的手，一步一步踩着泥泞往孤儿院走。小安的步子小，又怕脚下打滑，走得磕磕绊绊。阿宇就特意放慢脚步，把他的手攥得更紧了些。阿宇哥哥，我怕。小安的声音带着哭腔，身子还在微微发抖。他抬头看了看黑漆漆的天空，又低头看了看脚下深一脚浅一脚的泥巴，心里满是恐慌。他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雨，也从来没和爸爸妈妈分开过这么久。一想到可能再也找不到他们，眼泪就又忍不住在眼眶里打转。阿宇能感觉到手里的小手冰凉又僵硬，他侧过头，对着小安笑了笑，虽然脸上还挂着雨水，笑容却很真诚。别怕，有我呢。他想起院长妈妈说过，遇到害怕的事，只要有人陪着就会好很多。于是他一边走，一边轻声跟小安说话：“孤儿院可好了，有暖暖的被窝，还有院长妈妈煮的姜糖水，喝一口全身都热乎。等明天雨停了，我们就能贴寻人启事，肯定能找到你爸妈。”小安似懂非懂地点点头，眼睛却还是红红的。
阿宇把伞又往他那边歪了歪，自己的后背已经完全湿透，冷风吹过，打了个喷嚏。他赶紧把喷嚏憋回去，不想让小安担心。他心里想着，再坚持一下，马上就到了，不能让小安也着凉。走了大概10几分钟，孤儿院的灯光终于出现在前方，像黑夜里的一颗星星。小安看到灯光，眼睛亮亮，脚步也轻快了些。阿宇松了口气，心里的石头落了一半。他拉着小安，快步走到门口，推开了那扇熟悉的木门。天刚蒙蒙亮，窗外的雨已经停了，空气里带着雨后的清新，还夹杂着泥土的味道。阿宇是被院子里的脚步声吵醒的，他揉了揉惺忪的眼睛，转头一看，身边的小安还睡得正香，眉头微微皱着，怀里紧紧抱着那个布老虎，像是在做什么不安稳的梦。阿宇轻轻起身，不想吵醒小安。他穿好衣服走到门口，刚推开一条门缝，就看到院子里站着几个穿着黑色西装的人，他们身姿挺拔，神情严肃，和孤儿院平时见到的人完全不一样。值班阿姨正站在一旁，脸上带着几分紧张和疑惑，院长妈妈则在和为首的一个西装男人说话，语气温和，却带着一丝谨慎。这是怎么了？阿宇心里泛起了嘀咕，他悄悄走到走廊尽头，远远地看着。那些西装男人时不时朝着宿舍的方向张望，眼神里透着焦急，还有一种说不出的郑重。阿宇心里忽然冒出一个念头，难道是来找小安的？可小安的爸爸妈妈怎么会带这么多人来？这时，小安也醒了，他揉着眼睛走出房间，看到院子里的陌生人，吓得立刻躲到了阿宇身后。小手紧紧抓住阿宇的衣角，阿宇哥哥，他们是谁呀？阿宇拍了拍他的手背，小声安慰，别怕，可能是来帮你找爸爸妈妈的。虽然嘴上这么说，可他心里也没底，手心微微冒出了汗。为首的西装男人似乎察觉到了他们的目光，转过头来，当他看到小安时，眼睛瞬间亮了起来，快步朝着他们走过来。阿宇下意识地把小安往身后挡了挡，心里有点紧张，这个人看起来好严肃，不会是坏人吧？小朋友，你叫小安对吗？西装男人走到他们面前，原本严肃的表情柔和了许多，声音也放得很低，生怕吓到他们。小安怯生生地从阿宇身后探出头，点了点头，眼睛里满是疑惑和不安。男人脸上立刻露出了如释重负的笑容，他转身对着门口做了个手势，语气难掩激动：“董事长，找到小少爷了。”阿宇心里咯噔一下，董事长，小少爷，这些词他只在电视里听过。他看着眼前的男人，又看了看门口的方向，心里充满了好奇，小安的爸爸到底是谁呀？随着西装男人的话音落下，孤儿院的大门被缓缓推开，一个高大的身影走了进来。阿宇和小安都下意识地看了过去，瞬间就被眼前的人吸引了注意力。男人穿着一身剪裁合体的深灰色西装，面料看起来质感极好，领口处的领带打得一丝不苟。他身形挺拔，气质沉稳，虽然眉宇间带着明显的疲惫，眼下还有淡淡的青黑，却丝毫掩盖不住身上的贵气。他的眼神锐利而深邃，扫过院子里的每一个角落，最后定格在小安身上。那一瞬间，他眼中的锐利褪去，只剩下浓浓的急切和心疼，眼眶甚至微微泛红。小安，男人快步走了过来，脚步都有些不稳，像是压抑了很久的情绪终于找到了出口。他在小安面前停下，小心翼翼地蹲下身，生怕动作太大吓到孩子。小安看着他，眼神里带着陌生，却又隐隐有种莫名的亲切感。他没有再往后躲，只是睁着圆溜溜的眼睛看着眼前的男人。爸爸，小安迟疑地叫了一声，声音小小的。
男人听到这2个字，再也忍不住，一把将小安紧紧搂进怀里，力道轻柔，却带着不容置疑的真实，声音哽咽着：“小安，我的孩子，爸爸终于找到你了。”阿宇站在一旁，看得有些发愣。他能感受到男人身上那种失而复得的狂喜和后怕，还有浓浓的父爱。这时，旁边的值班阿姨悄悄拉了拉院长妈妈的衣袖，压低声音说：“院长，这好像是盛华集团的董事长陆振廷啊，我在电视上见过他，传闻他身家千亿呢，千亿富豪。”阿宇心里大吃一惊，他从来没想过小安的爸爸竟然这么厉害。他看着陆振廷紧紧抱着小安，小安也渐渐放下了戒备，伸出小手搂住了陆振廷的脖子，委屈地哭了起来：“爸爸，我以为找不到你了，我好害怕。”陆振廷轻轻拍着小安的背，一遍遍地安慰：“对不起，小安，是爸爸没照顾好你，让你受委屈了。以后爸爸再也不会让你离开我的视线了。”他安抚好小安，站起身，目光落在了旁边的阿宇身上，眼神里满是感激：“小朋友，谢谢你，谢谢你昨天把小安带回这里，不然真的不知道会发生什么。”阿宇被他看得有些不好意思，挠了挠头，小声说：“不用谢，我只是不想让他一个人在雨里害怕。”院长妈妈也走了过来，笑着说：“陆先生，您太客气了，这都是孩子们应该做的。”陆振廷看着院长妈妈，又看了看简陋却整洁的孤儿院，眼神里多了几分赞许和动容。陆振廷抱着小安，指尖轻轻抚摸着孩子湿漉漉的头发，眼眶还泛着红。他深吸一口气，平复了激动的情绪，转向院长妈妈和阿宇，语气满是诚恳：“昨天真是太惊险了，我得好好谢谢你们，尤其是阿宇小朋友。”他坐下来，慢慢说起了事情的经过。原来昨天是小安6岁生日，陆振廷特意推掉了所有工作，带着全家去郊外的私人庄园庆祝。庄园里有小安最喜欢的秋千和草坪，还有专门的佣人照顾。可中午吃饭时，佣人一时疏忽，没看住活泼好动的小安。孩子趁着大人说话的间隙，偷偷跑到庄园外的小路上，想看看路边的野花。等我们发现他不见了，整个庄园都翻遍了。陆振廷的声音带着后怕，手指不自觉地握紧。我立刻发动了所有能调动的力量，公司的员工、私人侦探，还有当地的警察。几百个人冒着暴风雨找了一整夜。我当时心里只有一个念头：要是小安出了什么事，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自己。小安靠在爸爸怀里，听着这些话，又想起昨天的经历，鼻子一酸：“爸爸，我不是故意跑走的，我就是想摘朵花给你，结果越走越远，就找不到回去的路了。”陆振廷心疼地吻了吻他的额头：“是爸爸不好，没告诉你不能随便乱跑。”阿宇坐在一旁，听得很认真。他没想到小安的失踪会这么严重，也终于明白为什么会有那么多西装革履的人来。他看着陆振廷，心里想着，原来有钱人也会有这么着急的时候，爸爸妈妈找不到孩子，都是一样的担心。院长妈妈叹了口气，还好遇到了阿宇，这孩子心善，知道不能让小弟弟一个人在雨里。陆振廷再次看向阿宇，眼神里的感激更浓了。“阿宇，你真是个勇敢又善良的孩子，是你救了小安，这份恩情我永远不会忘。”陆振廷平复好情绪后，从随身的公文包里拿出一张支票，笔一挥就填了一个天文数字，递给院长妈妈：“院长，这是我的一点心意，麻烦你用在孤儿院的孩子们身上，改善一下他们的生活和学习环境。”院长妈妈连忙摆手拒绝：“陆先生，您的心意我们领了，但这钱我们不能收。救助孩子是我们的责任，阿宇也是出于本心帮忙，不是为了回报。”陆振廷愣了一下，显然没想到会被拒绝。
他看着院长妈妈真诚的眼神，又看了看院子里简陋的设施，心里越发敬佩。就在这时，阿宇忽然抬起头，小手攥了攥衣角，像是鼓足了很大的勇气。他看着陆振廷，眼睛亮晶晶的，带着一丝期待和忐忑。陆叔叔，我能跟你说句话吗？陆振廷立刻点头，当然可以，你说。阿宇深吸一口气，小声说：陆叔叔，我不要钱，也不用你谢我。我就是想问问，你能帮我找一找我的爸爸妈妈？说完这句话，他的脸颊有点红，眼神也不自觉地往下瞟，生怕被拒绝。陆振廷愣住了，他没想到这个救了自己儿子的小男孩会提出这样一个请求。院长妈妈在一旁叹了口气，轻声说：阿宇是3年前被送到孤儿院的，当时只有7岁，什么都记不清，只记得爸爸妈妈的模糊样子，还有一个和小安手里很像的汽车模型。阿宇抬起头，眼里含着一点泪光。我每天都在想他们，不知道他们是不是也在找我。陆叔叔，你那么厉害，有那么多人帮忙，一定能帮我找到他们，对不对？他的声音带着一丝颤抖，充满了对亲情的渴望。陆振廷看着阿宇纯真又带着期盼的眼神，心里像被什么东西揪了一下。他想起自己昨晚找不到小安的焦急和恐惧，更能体会阿宇这么多年来的孤单。他郑重地伸出手，摸了摸阿宇的头，语气坚定地说：阿宇，你放心，叔叔答应你，一定会帮你找到爸爸妈妈。不管花多少时间，多少精力，我都会尽力，绝不食言。听到这句话，阿宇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脸上露出了久违的灿烂的笑容，像雨后的阳光一样耀眼。真的吗？谢谢陆叔叔。陆振廷点点头，心里暗暗下定决心，不仅要帮阿宇找到亲人，还要好好照顾这个善良勇敢的孩子。陆振廷的承诺像一颗定心丸，让阿宇心里甜甜的，连眼神都变得格外明亮。小安靠在爸爸怀里，看着身边的阿宇，忽然拉了拉他的手：阿宇哥哥，我不想走。阿宇愣了一下，随即笑了笑，摸了摸小安的头：你要跟爸爸妈妈回家呀，家里有更好的玩具和好吃的。可他心里也有点舍不得，这短短1夜的相处，已经让2个孩子有了淡淡的羁绊。小安皱着小眉头，把怀里的布老虎递还给阿宇：这个还给你，我回家后让爸爸给我做一个一模一样的，下次来还给你。不用还了，送给你了。阿宇把布老虎推了回去，看到他，你就会想起我这个孤儿院的哥哥，对不对？小安用力点头，把布老虎抱得更紧了。我一定会来看你的，还要带你去我的庄园玩，那里有好多秋千和小花。陆振廷看着2个孩子纯真的互动，心里暖暖的。他站起身，再次向院长妈妈和阿宇道谢：院长，以后孤儿院有任何需要，都可以随时联系我。阿宇，我会尽快安排人帮你找爸爸妈妈，一有消息就告诉你。司机已经把车停在了门口，黑色的轿车看起来气派又稳重。小安被爸爸抱上车时，还扒着车窗朝阿宇挥手：阿宇哥哥，等我。阿宇站在院子里，也用力挥手，直到车子渐渐远去，消失在路口。其他孩子围了过来，七嘴八舌地说：阿宇，小安的爸爸好厉害呀，他真的会帮你找爸爸妈妈吗？阿宇用力点头，眼里满是期待：会的，陆叔叔答应我了，他一定会帮我的。晚上躺在床上，阿宇翻来覆去睡不着，心里一遍遍想着爸爸妈妈的样子，又想着小安回家后的生活，嘴角忍不住微微上扬。日子一天天过去，阿宇每天都会跑到孤儿院门口张望，期待着陆振廷带来的消息。可让他没想到的是，最先到来的不是寻亲的线索，
而是陆振廷派来的施工队和满满几车的物资。那天早上，孤儿院的大门被几辆大卡车堵住了，工人们搬着崭新的桌椅、五颜六色的玩具、一捆捆的书籍从车上下来，还有厚厚的过冬棉衣和崭新的被褥。值班阿姨和院长妈妈都惊呆了，孩子们更是围在旁边，眼睛里满是好奇和惊喜。这些都是陆先生让我们送过来的。领头的负责人笑着对院长妈妈说：“陆先生还交代，要把孤儿院的屋顶、围墙都修缮一遍，再建一个小操场和图书室，让孩子们能更好的生活和学习。”院长妈妈感动得说不出话来，她看着眼前的物资，又看了看孩子们兴奋的笑脸，眼眶微微泛红。阿宇站在人群中，心里既开心又感动。他没想到陆叔叔不仅记得帮自己找爸爸妈妈，还这么关心孤儿院的所有人。施工队很快就开工了，孤儿院每天都充满了叮叮当当的声音，却一点也不吵闹，反而让这里变得格外热闹。孩子们放学后都会围在工地旁边，看着工人们砌墙、铺地板，时不时发出惊叹声。阿宇也会帮忙递东西，心里想着，等操场建好了，我们就可以在这里跑步、踢毽子了。等图书室建好了，我就可以读到更多书，说不定还能从书里找到找爸爸妈妈的办法。没过多久，孤儿院就变了个模样，破旧的屋顶换成了崭新的彩钢瓦，再也不用担心漏雨。斑驳的围墙刷上了干净的白色，还画着孩子们喜欢的卡通图案。小操场铺上了柔软的塑胶，旁边还有滑梯、秋千等玩具。图书室里摆满了各种各样的书籍，从童话书到科普书，应有尽有。孩子们穿上了温暖的棉衣，坐在崭新的课桌前上课。放学后在操场上尽情玩耍，晚上躺在柔软的被褥里睡觉，脸上都洋溢着幸福的笑容。他们经常围着阿宇说：“阿宇，都是因为你，我们才有了这么好的环境，谢谢你。”阿宇总是不好意思地挠挠头：“不用谢，是陆叔叔人好，他想让我们都过得开心。”而阿宇心里除了开心，更添了一份期待。他相信陆叔叔很快就会带来爸爸妈妈的消息了。孤儿院的日子变得越来越舒心，可阿宇心里的期待从来没减过。他每天除了上课，帮院长妈妈干活，最常做的事就是趴在图书室的窗台上，望着路口的方向，心里一遍遍默念：陆叔叔什么时候才会来呀？是不是找到爸爸妈妈的线索了？有好几次，他看到远处开来黑色的轿车，都会兴冲冲地跑出去，可每次都不是陆振廷的车，心里难免会有点失落。院长妈妈看出了他的心思，经常摸着他的头安慰：“阿宇，找亲人是急不来的，陆先生那么讲信用，一定会有消息的。”阿宇点点头，可心里还是忍不住盼着能早点见到爸爸妈妈。这天下午，阿宇正在操场上和小伙伴们踢毽子，忽然看到孤儿院门口停下了一辆熟悉的黑色轿车，是陆振廷的车。他心里一下子就提到了嗓子眼，毽子都顾不上捡，拔腿就往门口跑，心跳得飞快。是不是找到爸爸妈妈了？他们是不是就在车里？陆振廷从车上下来，脸上带着温和的笑容，手里还拿着一个文件夹。他看到气喘吁吁的阿宇，笑着招了招手：“阿宇，好久不见，想叔叔了吗？”阿宇跑到他面前，眼睛亮晶晶的，急切地问：“陆叔叔，是不是有我爸爸妈妈的消息了？”陆振廷拉着他走进院长办公室，坐下后打开文件夹，拿出一张泛黄的照片递给阿宇：“你看，这是不是你爸爸妈妈？”照片上是一对年轻夫妇，怀里抱着一个小小的孩子，旁边还放着一个和小安那个很像的汽车模型。阿宇盯着照片看了好久，眼眶渐渐红了，他颤抖着说：“像，爸爸的眼睛和我一样，妈妈笑起来的样子，
我好像记得。陆振廷点点头，语气带着欣慰，那就对了。我让侦探查了很久，终于找到线索了。10年前，这对夫妇带着2岁的你，在孤儿院附近的医院做体检，之后就失踪了。当时你随身带着一个限量版的汽车模型，和小安的那个是同一个款式，这就是最关键的证据。阿宇紧紧攥着照片，手指都有点发白，心里又激动又忐忑。那他们现在在哪里？我可以见到他们了吗？陆振廷看着他急切的样子，轻轻拍了拍他的肩膀，别着急，我们已经锁定了大致方向，很快就能找到他们了。阿宇的眼泪忍不住掉了下来，这是他来到孤儿院后第一次这么真切地感觉到爸爸妈妈离自己这么近。接下来的几天，阿宇每天都沉浸在兴奋和期待中，连睡觉都抱着那张泛黄的照片，梦里都在喊着爸爸妈妈。他甚至开始想象见到爸爸妈妈的场景，他们会不会像陆叔叔抱着小安那样紧紧抱着自己？会不会也给自己买好多玩具和好吃的？会不会带自己回家，过像小安那样的生活？可这份期待并没有持续太久，就被一个突如其来的消息浇凉了。这天上午，陆振廷的私人侦探来到了孤儿院，脸上带着几分凝重，找到了院长妈妈和阿宇。侦探叔叔坐在阿宇对面，语气尽量温和：“阿宇小朋友，我们已经查到你爸爸妈妈的下落了，但是有个情况，叔叔要跟你说清楚，你要坚强一点。”阿宇心里咯噔一下，有种不好的预感。他攥紧了小手，小声说：“叔叔，你说吧，我能坚强。”侦探叹了口气，缓缓说道：“10年前，你爸爸妈妈带着你做完体检后，在回家的路上遭遇了一场车祸，你妈妈当场就去世了。你爸爸重伤昏迷，被送到医院抢救了很久才醒过来，但是因为脑部受到重创，他失去了所有记忆，连自己是谁都不记得了。后来就被送到了偏远的疗养院照顾。”什么？阿宇的脸色一下子变得惨白，眼泪瞬间就涌了出来。他摇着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不可能！你骗人！我妈妈怎么会？爸爸怎么会不记得我了？他一直盼着能和爸爸妈妈团聚，可没想到会是这样的结果，心里像被刀割一样疼。院长妈妈心疼地把他搂进怀里，轻轻拍着他的背，自己的眼眶也红了。侦探看着他痛苦的样子，心里也不好受。我们也是刚刚查到这些，本来不想让你这么小就承受这些，但是陆先生说应该让你知道真相。你爸爸现在还在疗养院，身体虽然没什么大问题，但记忆一直没恢复。阿宇趴在院长妈妈怀里，放声大哭，所有的期待和幻想都在这一刻破灭了。他哭了很久，直到眼泪都流干了，才抬起布满泪痕的脸，声音沙哑地问：“那我去见他，他也不会认我吗？”侦探看着他，眼神里满是同情。现在还不好说，也许看到你，或者看到熟悉的东西，他会想起什么也说不定。阿宇低下头，看着手里的照片，心里既痛苦又迷茫。他好不容易才找到爸爸妈妈的线索，可妈妈不在了，爸爸也不记得自己了，这让他怎么接受？他想起这些年在孤儿院的孤单，想起每天对爸爸妈妈的思念，眼泪又忍不住掉了下来。院长妈妈轻轻抚摸着他的头发：“阿宇，别难过，不管怎么样，我们都陪着你。也许见到你爸爸，真的会有奇迹呢。”阿宇没有说话，心里却燃起了一丝微弱的希望。万一爸爸真的能想起自己呢？侦探离开后，阿宇消沉了好几天。他不再趴在图书室的窗台上张望，也很少和小伙伴们一起玩耍，总是一个人抱着那张泛黄的照片，坐在院子里的老槐树下发呆。院长妈妈看在眼里，急在心里，每天都变着法子安慰他。可阿宇心里的伤口，终究需要时间来愈合。
几天后，陆振廷亲自来到了孤儿院，他带来了去疗养院的行程安排。阿宇，我们明天就去看你爸爸好不好？陆振廷坐在阿宇身边，语气温柔，不管结果怎么样，我们都去试试，说不定真的会有奇迹呢。阿宇抬起头，眼里没有了之前的兴奋，只剩下淡淡的迷茫和一丝不易察觉的期待。陆叔叔，爸爸真的会记得我吗？我不知道，但我们总要试试，才不后悔。陆振廷摸了摸他的头，我已经安排好了一切，院长妈妈也会陪我们一起去，你不用害怕。阿宇点点头，心里既紧张又忐忑。晚上，他翻来覆去睡不着，把那个珍藏了多年的汽车模型拿出来，反复摩挲着。这个模型是他对爸爸妈妈唯一的念想，边角已经被磨得光滑，上面还留着小时候不小心摔出的裂痕。他心里默默祈祷：爸爸，你一定要认出我啊！第二天一早，陆振廷就带着阿宇和院长妈妈出发了。疗养院在偏远的郊区，车子开了3个多小时才到。下车后，映入眼帘的是一栋整洁的白色小楼，周围种满了绿植，空气清新，却透着一股淡淡的冷清。阿宇的心跳越来越快，手心都冒出了汗。他紧紧攥着汽车模型，跟在陆振廷身后，一步一步朝着病房走去。推开病房门的那一刻，阿宇的脚步顿住了。病房里很安静。一个头发花白的男人坐在窗边的椅子上，背对着门口，身形消瘦，肩膀微微塌陷，看起来比照片上苍老了太多。阿宇的鼻子一酸，眼泪瞬间就涌了上来。这就是他想念了8年的爸爸，可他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陈先生，有人来看你了。护士轻声说道。男人缓缓转过头，露出了一张布满皱纹的脸，眼神木讷，没有任何神采，像是对周围的一切都漠不关心。当他的目光落在阿宇身上时，没有丝毫波动，就像在看一个陌生人。阿宇的心里像被什么东西狠狠撞了一下，疼得厉害。他原本抱着的一丝希望，在这一刻似乎也破灭了。他鼓起勇气，一步步走到男人面前，声音颤抖着喊了一声：“爸爸！”男人眨了眨眼睛，没有回应，只是呆呆地看着他，眼神里满是迷茫。院长妈妈心疼地拍了拍阿宇的后背，陆振廷也走上前，轻声对男人说：“陈先生，这是你的儿子阿宇，他来看你了。”可男人依旧没有任何反应，只是转过头，重新看向窗外，仿佛刚才的一切都没有发生过。阿宇看着爸爸陌生的眼神，眼泪忍不住掉了下来。他站在原地，手里紧紧攥着汽车模型，心里又难过又无助。难道爸爸真的永远都记不起自己了吗？阿宇站在病房里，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往下掉。他看着爸爸木讷的侧脸，心里充满了绝望。院长妈妈想拉他离开，让他不要再受刺激，可阿宇摇了摇头，他不想就这么放弃。他深吸一口气，擦了擦眼泪，从口袋里掏出那个磨损的汽车模型，小心翼翼地递到爸爸面前：“爸爸，你看这个，你还记得吗？这是你亲手给我做的，小时候我每天都抱着它睡觉，不小心摔碎过一次，是你熬夜帮我修好的。”男人的目光落在汽车模型上，身体忽然轻微地颤抖了一下。他的眼神依旧迷茫，但似乎多了一丝不一样的东西。阿宇看到这一幕，心里燃起了一丝希望。他继续轻声说：“爸爸，你还记得吗？小时候你经常带我去公园放风筝，每次风筝飞得很高，你都会把我举起来，让我摸摸天上的云。妈妈还会在旁边笑我们，说我们父子俩像2个长不大的孩子。”这些尘封的记忆，阿宇原本已经记不太清了，可在这一刻却变得格外清晰。他一边说，一边观察着爸爸的反应。男人的呼吸渐渐变得急促，
眼睛里的迷茫越来越淡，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复杂的情绪，有痛苦，有思念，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熟悉。汽车，风筝，男人喃喃地念着，声音沙哑的几乎听不清。他缓缓抬起手，颤抖着伸向那个汽车模型，指尖刚碰到模型的瞬间，眼泪突然无声地流了下来。阿宇看着爸爸流泪的样子，心里又激动又难过。他知道，爸爸的记忆可能正在慢慢复苏。爸爸，是我是小雨啊。阿宇哽咽着说，你再想想，我们家旁边有一棵大梧桐树，每到秋天，树叶都会落一地，你还会用落叶给我做小船，让我在小溪里放。小雨，男人猛地转过头，眼神紧紧锁住阿宇，眼泪流得更凶了。我的小雨，他的声音依旧哑，却带着浓浓的思念和愧疚。阿宇再也忍不住，扑进爸爸怀里，放声大哭：爸爸，我终于找到你了，我好想你。男人紧紧抱着阿宇，力道很大，像是生怕一松手，孩子就会再次消失。他一遍遍地喊着：小雨，对不起，爸爸对不起你，爸爸把你忘了。眼泪打湿了阿宇的后背，也冲刷着他尘封多年的记忆。陆振廷和院长妈妈站在一旁，看着这感人的一幕，也忍不住红了眼眶。原来那个汽车模型真的是打开记忆的钥匙，那些深埋在心底的父爱和亲情，从来都没有消失过，只是被遗忘在了记忆的角落。男人抱着阿宇哭了很久，才渐渐平复情绪。他擦干眼泪，仔细地打量着阿宇，眼神里满是疼爱和愧疚。小雨，这些年你过得好不好？爸爸妈妈对不起你，让你受委屈了。我很好，院长妈妈和小伙伴们都很照顾我。阿宇依偎在爸爸怀里，心里充满了温暖。爸爸妈妈，他提到妈妈，阿宇的声音低了下去。男人的眼神暗了下来，脸上露出了痛苦的表情。我记得车祸，你妈妈她没有继续说下去，但阿宇知道爸爸已经想起了一切。阿宇拉着爸爸的手，轻声说：爸爸妈妈一定也希望我们好好活着，以后我们再也不分开了，好不好？男人用力点头，紧紧攥着阿宇的手，仿佛握住了失而复得的珍宝。病房里的阳光透过窗户照进来，温暖而明亮。阿宇看着爸爸熟悉的眼神，心里知道自己终于找到了真正的家。虽然妈妈已经不在了，但爸爸还在，这份失而复得的亲情，足以支撑他勇敢地走下去。而这一切都要感谢那个暴风雨的夜晚，感谢小安，感谢陆叔叔，是他们让他重新找回了失去的亲情。从疗养院回来后，陆振廷立刻安排了最好的康复团队，把阿宇的爸爸陈建军接到了市区的私人医院做进一步治疗。医生说，陈建军的身体没有大碍，只要坚持康复训练和心理疏导，记忆会慢慢恢复得更完整。阿宇每天放学后都会去医院陪爸爸，给他讲孤儿院的趣事，讲这些年自己的生活，也听爸爸回忆以前的往事。陈建军的精神状态一天比一天好，脸上的笑容也越来越多。他看着眼前懂事的儿子，心里满是愧疚。小雨，这些年让你在孤儿院受苦，都是爸爸不好。阿宇摇摇头，握着爸爸的手说：爸爸，我不苦，院长妈妈和小伙伴们都对我很好，而且现在我们终于在一起了呀。陆振廷也经常带着小安来看他们。小安每次来都会给阿宇带好多玩具和好吃的，还会拉着阿宇的手，叽叽喳喳地讲自己的生活。阿宇哥哥，我爸爸给我建了一个大大的玩具房，下次我带你去玩。阿宇笑着答应，心里暖暖的。陆振廷则会和陈建军聊聊天，告诉他这些年阿宇在孤儿院的情况，也帮他处理一些生活上的琐事。看着两个孩子亲密无间的样子，
陆振廷心里忽然有了一个想法，他找到陈建军，认真地说：“老陈，我知道你现在刚恢复，经济上可能不太宽裕，而且阿宇还在长身体，需要更好的生活和学习环境。不如你们搬到我家附近的房子住，我已经安排好了，离阿宇的学校也近，方便你照顾他。”陈建军连忙摆手拒绝：“陆先生，你已经帮了我们太多了，我们不能再麻烦你了。”陆振廷笑着说：“你别客气，阿宇救了小安，我们之间早就不是外人了。而且我看得出来，小安很喜欢阿宇这个哥哥，他们在一起能互相陪伴，也是一件好事。”阿宇看着爸爸，眼里满是期待。陈建军看着儿子渴望的眼神，又看了看陆振廷真诚的表情，终于点了点头：“那好吧，真是太谢谢你了，陆先生。”没过多久，陈建军就带着阿宇搬进了陆振廷安排的房子。房子不大，但温馨整洁，里面摆满了陆振廷让人准备的生活用品和阿宇喜欢的书籍。搬进去的那天，孤儿院的小伙伴们也来帮忙，大家一起布置房间，说说笑笑，热闹极了。晚上，阿宇躺在床上，看着身边的爸爸，心里充满了幸福感。他知道自己终于有了一个真正的家，有爸爸陪着，还有陆叔叔和小安这样的好朋友。虽然妈妈不在了，但他感受到了更多的关爱，这些爱像阳光一样，照亮了他的生活。他心里暗暗下定决心，以后一定要好好学习，好好照顾爸爸，不辜负所有人的期望。日子一天天过去，阿宇的生活越来越幸福。他和爸爸相依为命，爸爸每天送他上学，接他放学，周末还会带他去公园玩，就像小时候一样。陆振廷也经常带着小安来串门，有时候会一起吃饭，有时候会一起去郊外野餐，两个家庭就像一家人一样亲密。阿宇的学习成绩很好，在学校里也很受老师和同学们的喜欢。他经常会回到孤儿院看望院长妈妈和小伙伴们，给他们带好吃的和书籍，还会给他们讲自己在新学校的趣事。院长妈妈看着阿宇开心的样子，由衷地为他高兴。阿宇，看到你现在这么幸福，院长妈妈就放心了。这天，天空又下起了小雨，淅淅沥沥的，不像上次那样狂风暴雨，反而带着一丝温柔。陆振廷带着小安，阿宇带着爸爸，一起来到了孤儿院。孩子们看到他们，都兴奋地围了过来，七嘴八舌地喊着：“阿宇哥哥，小安，陆叔叔。”陆振廷看着眼前热闹的场景，心里很感慨。他走到院长妈妈身边，认真地说：“院长，我想成立一个基金会，专门资助像阿宇一样的孤儿，让他们都能有一个温暖的家，有更好的学习和生活环境。”院长妈妈听了，激动得热泪盈眶：“陆先生，太谢谢你了，你真是这些孩子们的大恩人啊！”阿宇和小安拉着手，在院子里的小操场上玩耍。小安指着天上的小雨，笑着说：“阿宇哥哥，你看，又下雨了，就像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一样。”阿宇点点头，心里想起了那个暴风雨的夜晚。如果不是那天他鼓起勇气出去，就不会遇到小安，也不会找到爸爸，更不会有现在的幸福生活。他抬头看着陆振廷和爸爸，他们正站在门口说话，脸上都带着笑容。雨水打湿了院子里的树叶，空气格外清新。阿宇心里忽然明白了，善良是会传递的。他用自己的善良帮助了小安，而陆振廷用他的善良帮助了自己和爸爸。现在，他们又要一起帮助更多的人。陆振廷似乎察觉到了阿宇的目光，转头对他笑了笑。阿宇也笑着回应，心里充满了感激。他知道，这个雨夜的相遇不仅改变了他的命运，也改变了小安的命运，更让他们收获了珍贵的亲情和友情。雨渐渐停了，天空出现了一道美丽的彩虹。
阿宇拉着小安的手，看着彩虹，心里默默许下了一个愿望，希望所有像他一样的孤儿都能被世界温柔以待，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而他也会永远记得那个暴风雨的夜晚，记得那个雨夜的约定，把这份善良和温暖一直传递下去。